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感谢上帝，今仔日个，互咱来到伊个圣殿，咱用清洁无下事的心来到伊个面前。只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安静咱的心，全部听候上帝来到咱的中间，引带咱进入今仔日的礼拜。求你的怜悯，甲你的恩惠，降落在阮中间。你是主爱，你是公义，你是圣洁。主，我来到你的面前合拜。主耶稣，感谢你的保护，洗净阮一切的罪恶，互阮会当甲上帝搁好，来成做上帝的。主，你是阮性命的主，我们将阮的性命甲一切主权，拢交托伫你的面前。求圣灵、圣神的保惠师来充满阮，来指教阮，来带领阮。阮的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阿门。以马内利，上帝甲咱。荣耀君王，我心门里求光。以马内利，红的光芒，上帝同在，心的平安。以马内利，上帝同在。上帝同在，咱的心就来得到平安。阿门。这是咱来感谢阿乐咱的主，咱用感谢阿乐的心来到主的面前，咱当一个出声来祈祷。主，我们感谢阿乐你，主你你是宽恕、丰盛的心，主我们能力来献出咱的阿乐来祈祷。
阮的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阿门。罪完全的献伫主的面前，求主的保护也看洗净咱一切的罪过。咱为着咱知还是咱唔知的罪，拢献上咱的祈祷，这是咱出声当下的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，主啊，恳求你，你的信心甲阮常常甲阮送到底底。主啊，你的保护也看洗净阮一切的罪过，互你的信心甲你的光伫阮的内底来运行来做工，互阮看见阮家己的歹，阮捌犯过的罪，有时阮忽略。袂记切，无带到无将带到你的面前来求你赦免，愿你的信心时时提起阮，互阮看清阮的心思意念，互阮知影你的心意，你来试炼阮，互阮知影阮的意念，互阮会当用清洁的心来到你的面前。成做你荣耀的器皿，成做你圣洁国度属上帝的好子民。主愿将阮的一切交到你的面前，恳求你来洗清，你来炼净阮，将一切献上阮的祈祷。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阿们。常时咱嘛为着教会中的家庭。甲咱知影，咱即马甲教会中有病痛的肢体，咱来献上咱的祈祷，恳求上帝来带领咱教会每个家庭，拢会当断开一切黑暗势力的攻击，互每一个家庭成做上帝的敬拜中心，互每一个病痛中，无论是身体病痛，还是心灵软弱兄弟姊妹，拢会当互主得到主伊的丰盛的医治，甲大能来临到伊的中间，咱开始同心出声来祈祷。圣经的真理来行，也是有
时拄着环境的无景气，也是环境的挑战，主啊，我相信你的应允，要求要领导因的成就，让伊事事顺利，事事来得到上帝你大大的祝福。主啊，你的话语是带着医治甲恢复的应允。主，我相信你的圣灵今仔日就要彰显伫阮的中间。主啊，要为着教会所有心灵忧伤、身体病痛兄弟姊妹，主，我们相信你的应允，你医治的大能就要临到因的身上。主，我们恳求你施展你的大作为，互因伫医治医疗过程中间，享受主你的平安甲伊三角地带，互因得到完全的医治、完全的恢复、完全的稳定来领导因。主，我们将一切荣耀归乎你。你是阮患难中的避难所，阮受灾害时，来到你的面前求帮助、求安慰。主，阮相信你的确应允阮所有兄弟姊妹卑微的祈祷，将一切荣耀归于你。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应要，应要，应要。应要，你的大能无人通比。现在，风雨中都仰望你。相信咱为着教会所有事工献上咱的祈祷，特别咱为着幸福小组。来这个丰收、荣耀丰收的时刻，咱嘛来同心参加来祈祷，也为着牧者团队、全职同工、区长、小组长、佮团队的首长，佮幸福小组所有的副长，咱嘛献上咱祈祷。只是咱真正爱三角同心来敬信祈祷，因为当咱咧做工的时阵，黑暗势力嘛是想要来做工。要来攻击咱，所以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同心敬信来伫上帝面前，咱同心来祈祷，咱的溃烂就要赢过所有黑暗势力的试探，咱开始出声，同心来祈祷。现在最后说，请主啊，为了我们的灵魂修作来记着，为了过去。祈祷主啊，我们尝试为了教会所有事工献上咱的祈祷。主啊，特别是是令我小组荣耀丰收的时刻，主，阮知当阮做工时，主啊，我往势力就要来阮对着的攻击。主，阮恳求你，互阮定睛伫你，照你的话语来行，回应你的呼召，来帮助阮看见人的需要。主，阮要互相激励。互相勉励，互相带导，主你的荣耀的确彰显伫阮的中间。无论阮咧做啥，主你的信心引带，主阮透过这个征战，我要成做你荣耀的器皿，我要安慰伫患难中的人，引带因来到你的圣殿来敬拜你。主恳求你赐落阮气力，赐落阮力量，互阮会当伫所有的事工中来荣耀你的名。我将一切献上阮的感谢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以马内利，上帝甲咱同在，荣耀君王，我心愿你唱歌。以马内平安，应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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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在现在，风雨中多多仰望你。这是咱为着今仔日两场的礼拜，所有的定数献上咱的祈祷，将所有的座位嘛献上咱的祈祷，恳求圣神临到每一个座位，互坐伫座位中的兄弟姊妹，拢会当领受上帝来话语，上帝来带来快乐。咱三甲来祈祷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今仔呼召我来到你的面前。主，我们来敬拜你。主，我们从今仔日牧师传讲的信息，包括仰望你的献手。主啊，你从会所讲的所是这样的话语，对咱来快乐。所在你做电视，做顶的同志们，我们当领受。听我祈祷上帝，主，我们从今仔日两场的礼拜，全然交托仰望伫你的圣手。主，我们恳求你来引带圣神，引带牧师，互牧师今仔所传讲的信息，拢是带有快乐、带有能力、带有上帝对上帝你遐来智慧，互所有坐伫座位顶的兄弟姊妹，拢会当领受对主你遐来的能力甲快乐。主啊，恳求你持续施恩祝福伫福强教会，互福强教会兄弟姊妹心中充满着信心、疼心甲毋忘。人人成做基督传播福音的精兵，人人有备好家己来军队牧师团队追求同一个意向，来遵守大使命，互万民成做基督的门徒，伫生命中持续做福音的见证，传扬你奇妙的救恩。阮的祈祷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阿门。玛内利，上帝甲咱同在，荣耀君王，我心问你主我。以玛内利，风雨中有望，上帝同在，心里平安。荣耀，荣耀，荣耀。荣耀，你的大能无人通比。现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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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现在。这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也会使，咱就为做为中来起立，咱三个来敬拜咱的主。荣耀，荣耀，荣耀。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你的荣耀无人通比。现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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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荣耀中多多仰望你，荣耀中多多仰望你。主，阮相信你的确掌管伫阮中间，无论阮拄着什么款的境遇，主，你要引带阮头前的道路。大水泛滥的时阵，耶稣掌管；对敌攻击的时阵，耶稣掌管。无看环境。只要专心来相信，耶稣掌管，你万事拢掌管。大水泛滥的时阵，耶稣掌管；对敌攻击的时阵，耶稣掌管。无看环境，只要专心来相信，耶稣掌管。你万事拢掌管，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用我路甲感谢，因这每一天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掌管的每一天，耶稣你掌管。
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用我路加感谢，因这每一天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掌管的每一天，耶稣你掌管。大水泛滥的时阵，耶稣掌管；对着攻击的时阵，耶稣掌管。无看环境，只要专心来相信，耶稣掌管，伊万事拢掌管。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用我路加感谢，因这每一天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掌管的每一天，耶稣你掌管。因这每一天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掌管的每一天，耶稣你掌管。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用我路加感谢，因这每一天来唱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掌管的每一天，耶稣你掌管，你掌管的每一天，耶稣你掌管。愿上帝荣耀就降落伫咱的中间。天顶大开，你的荣耀降落来；天顶大开，你的同在降落来；天顶大开，你的荣耀降落来。放我我落你，你是荣耀君王，天顶地下，他已经拜。我若耶稣基督圣经有个荣耀归你，天顶地下，敬拜祈求永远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敬拜，我若耶稣基督圣经有个荣耀归你，天顶地下，敬拜祈求永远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天顶大开，你的荣耀降落来，天顶大开。你的同在降落来，天顶大开，你的荣耀降落来。看到我落你，你是荣耀君王，天顶地下，他已经拜。我若耶稣基督圣经有个荣耀归你，天顶地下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上帝在你家，难道我眼里我万民族上归向你，上帝在你家，难道我落意，我做真敬拜有魔力。上帝有你家，难道我
天顶地的，他已经办。无论耶稣基督圣洁有个荣耀归你，天顶地的，平安地到永远。哈利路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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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利路亚。将一切荣耀而乐归由咱上帝。这是咱三甲来唱圣诗24首，我心而乐至关上帝。我心无乐只关上帝，万民拍拜伊脚的，社会伊的赦免满满，咱着恶乐来君王，恶乐天皇，恶乐天皇，恶乐永远。喜乐列代困苦人，恶乐我主永远无变，祝福人类大稳定。恶乐我主，恶乐我主，永更无变大福。主必怜悯你来慈悲，咱乱就快收尾，应以温柔成就波澜，求咱脱出真苦难。恶乐称赞，恶乐称赞，恶乐主听到永远。人若下天花草无声，大风吹来就扫清。虽然人类历史变迁，上帝永远未改变。恶乐我主，恶乐我主，恶乐我主大人主。天使世人当心敬盼，调地面当福赛，日月星星拍拜恭敬，敬是恶乐永无停。恶乐称赞，恶乐称赞，恶乐主名到永远。大慈悲天下的主上帝，我们亲像圣诗所讲的，我的心要学乐至高的上帝。所有众百姓万民拢要拍拜伫你的脚下，连天使世人也要同心敬拜。是因阮尊崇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，你是掌管人类生命甲享受一切好物的主上帝。主啊，当搁较体验你会听的时阵，阮就愈谦卑，愈拍拜伫你的面前。是因阮知，我要追求你的心意，我要看见上帝你的应允，阮也要学习你的教示，阮阁要恭敬来跟随你的脚步。主啊，阮来到你面前，无论伫实体也伫线顶，阮逐同样的心伫你面前跪落敬拜，学落敬拜，祈祷敬拜。愿你的圣神伫阮中间，互阮看见你同在所带来快乐，你同在所带来互阮的启示。我们学习主教是阮的祈祷文来同心祈祷讲：
愿伫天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你成，伫地呢亲像伫天呢。阮的日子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。无你带阮入去，就叫阮脱离迄个歹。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免，请坐。